家好，欢迎来到明星面面观。近日，雷朋品牌正式宣布成毅成为其全球代言人，这一消息瞬间引爆了网络，成为各界关注的焦点。成毅这位三年三爆的扛剧生，不仅以其精湛的演技赢得了观众的喜爱，更在商业领域展现出了非凡的号召力和影响力。作为娱乐圈的佼佼者，成毅的商业价值早已达到顶尖水平，他的每一次亮相都能引发粉丝们的狂热追捧，其代言的产品更是屡屡创下销售佳绩。此次成毅能够荣升雷朋全球代言人，无疑是对其个人魅力和商业价值的又一次高度认可。雷朋作为全球高端眼镜行业的领军品牌，其历史底蕴和时尚地位不言而喻，从最初的军用太阳镜到如今成为时尚潮流的代名词，雷朋始终走在时代的前沿，引领住眼镜界的潮流风尚。而成毅这位集颜值与实力于一身的演员，其形象气质与雷朋的品牌理念不谋而合，成为了品牌方眼中的最佳代言人。成毅与雷朋的结合，不仅是实力与时尚的完美碰撞，更是双方品牌价值的相互提升。成毅凭借其在演艺事业上的不懈努力和卓越表现，赢得了雷朋品牌的青睐，而雷朋则借助成毅的广泛影响力和粉丝基础，进一步扩大了其品牌影响力和市场份额。在成为雷朋全球代言人后，成毅的时尚形象再次得到了升华，他佩戴雷朋墨镜的帅气形象迅速在网络上传播开来，引发了无数粉丝和网友的赞叹和追捧。成毅与雷朋的合作不仅为品牌注入了新的活力，也为他个人的时尚事业开启了新的篇章。对于成毅而言，此次荣升雷朋全球代言人只是他职业生涯中的一个新起点，他将继续以精湛的演技和独特的魅力征服更多的观众和粉丝，同时也将在时尚领域不断探索和尝试，为自己的职业生涯增添更多的色彩和亮点。展望未来，成毅与雷朋的合作无疑将开启一段新的辉煌篇章，他们将以实力与时尚的完美结合，共同引领潮流风尚，为观众和粉丝们带来更多惊喜和感动。让我们共同期待成毅在未来的日子里继续闪耀光芒，创造更多属于他的辉煌时刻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